做视频剪辑的朋友，你还在苦苦寻找音效吗？费了半天劲找不到合适的音效素材，找到合适的又没有版权。对于刚起步的你，花钱买版权无疑是不现实的。今天这期视频给大家分享一个有史以来最全的音效库，免费可商用，高质量的那种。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大硕的课。整个音效文件夹在解压状态下是 15.1GB，里面有上万个音效啊，真是太香了！刺激！我把每一个大的类别都给翻译成中文了，并且音效是 WAV 格式，并且采样率是 48K，16位的高质量音效素材。想要的同学可以看我评论区置顶。OK， 以上就是整理的全部内容。觉得还不错的同学，麻烦给个双击关注，分享给身边有需要的同学。这里是大硕的课，关注我，让你的画面提升电影感。